学地理的自然课，爸爸在跟阿雷讲解森林里为什么现在看起来是这个样子。妈妈跟阿雷说，去年秋天妈妈在这里走路跌倒过一次，因为木头太滑了。她坚持现在要牵我的手，所以我才不会再跌一次。谢谢你呀。我们看到一棵树上面的那个枝叶整个掉下来。那阿雷的爸爸说这是因为风啊，或是因为雪的关系。可是阿雷说，可能是因为树想要把这些松果、球果给小松鼠吃，所以它才掉下来。